今天呢，咱们来到了临沂市南山区的半城镇哈，有一家这个烧饼店呢，这个烧饼就是马蹄烧饼。因为什么叫马蹄烧饼呢？长得它这个形状呢是像一个马蹄一样哈。咱今天呢，咱就来了解一下这个烧饼的具体的情况。这个面就是发面的吧？这个面就是说从和好面发面这个过程大概需要多长时间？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就能发好是吧？就是引子的，引子面啊，还是引子面啊，这种是比较传统的这个工艺，这个吃起来的口感是比较香的。这个环节就是面剂的是吧？切面剂。这个大小是怎么掌握？就是凭经验吗？就凭经验熟。但是你看咱这个烧饼，平时的话每天大概能做多少个？千八个哈，我说句实话哈，这个真是手艺活啊。咱们这个地方还封级哈，封级的话能不能做到2000个？差不多。差不多。现在的本身的气温也很高，这个炉火啊堵在跟前，明显的感觉到是非常非常的热啊。这个手会不会觉得很烫？很烫，肯定很烫。很烫啊！那你这个手艺学了有多长时间了？七八年了吧。七八年了哈。当初学这个手艺也是，应该是讲和面到发面。有一个双槐树一个老头，他给我指点的。他干烧饼干了三代了，他现在年龄大了不能干了，他就把这个手艺传给我了。就是本身你就是做这个各种面食也是做了好多年了，做十几年了。刚好呢有一个老人，年龄太大了哈，他就把这个手艺传给我了。这一炉呢，一炉应该是百十个左右啊，百十个左右。大家你看累得满头都是汗了啊，满头都大汗了。我刚才看到这个颜色已经是外面都是成为焦黄色了，已经是差不多半个小时过去了。能出炉了是吧？那行，我们马上一会儿出炉。现在这个马蹄烧饼出炉喽。这才是老板的娘。觉得他们家的这个饼，这个口感怎么样？他们这个饼，他们家的饼，口感像怪样，怪样，很高级，觉得怪好。5块钱，5块钱，这么一大包啊？我一顿就全是吃了。你一顿就能吃得了这么一包？饭量真大。多大年龄了？70了。好身体啊！慢一点啊！今天要是吃过了哈。有一种，那我就再想尝一尝的感觉了。其实这个怎么讲呢？它烤的感觉到很硬哈，里边很软和是吧？哎呀，里边看没有，里边是非常非常的软和啊，非常非常的软和，迫不及待了。但是呢，好烫好烫啊！这个现在在城里边的成长的孩子啊，很少能吃到这种啊，这就是属于传统的美食。属于老号的。老号。经常吃啊，感觉到味道怎么样？非常好，非常好，咱走着打理烧一点。